新建八田雨衣纪念园区，表示追念对大巨的功臣。那么依照这观念呢，对于逝居已故在新竹县竹东镇二重里林春秀先生，在日治时代考量竹东外围的田地荒芜，无水灌溉，自行斥资及限地，故供于竹东镇阮桥里引上平溪水开凿竹东大圳，行经竹东外五里灌溉农田。其后政府成立新竹科学园区，新建宝山水库也是引竹东圳大水啊，供新竹地区使用。所以林春秀先生鞠躬绝尾，竹东外五里现在年年不缺水不休耕，优质稻作年年获奖，竹东大圳的功能甚大，所以恳建请行政会同有关机关能够规划保存及论述竹东圳，并创设林春秀先生纪念公园或园区，以表彰林春秀先生的义行功绩，并设立文化观光景点，被国内外人士呢能够追念及参观，是否有当，请公决。本委员彭少卿等十四人天，本案作如下决定。